他睡了。嗯。念千，我发现你带孩子比我更容易手，而且，嗯，你蛮喜欢小杰的，对吧？念千，你说，我们生个女儿好还是儿子好？多好。 那你更喜欢女儿还是儿子、啊？女儿。为什么？儿子有什么好的？都跟小杰一样，长大了就跟我抢他妈妈。<laughs> 那女儿就不争了吗？要是女儿的话，我要把全世界最好的东西都给她。哎，到时候肯定被宠得无法无天了，到时候就没人敢要了。那刚好，谁都不准嫁，就陪我。 我养他一辈子。哎 I don't know. 确定明晚就可以回来？是的，是的。嗯。 Du <sighs> <sighs> 好，就用这套方案，大家辛苦了。